新马交汇之处，一座优雅大气的城市地标正逐渐成型。全球离新加坡最近的大型滨海综合体，顶尖配套一应俱全，让您足不出户也能尽享湾区繁华天地。这里就是富丽公主湾。各位业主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富丽集团马来西亚公司财务总监周楚凯。7月的家书会分为工程进度、项目最新动态以及新闻速览3个部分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看看大家关心的工程进度。项目分为2期开发，一期于2017年10月25日进行交付，截止2022年7月，累计售楼2726户。项目的业主遍布30个国家，1到3楼为富丽广场，设有高端超市 Jargosia、东南亚首家英皇戏院以及星耀国际学校幼儿园等。4楼为设施层、泳池、健身房、台球室、双拿房等一应俱全。2期塞纳天地尚在热销中，房屋面积约44至137平方米。从外部来看 ，B 栋外架拆除 ，B4栋屋面防水完成 ，B1-1和1-2栋外墙排水管完成，以及1-5小市政道路土方平整完成。从内部来看，8层泳池7柱完成。8层防水施工完成 ，B2 栋机电施工至32层 ，B2-2栋电梯完成。接下来，让我们一起了解项目的最新动态。缤纷7月，精彩不断。富丽广场联合知名网红，精心策划柔佛最大型的复兴街 Chill Day 夜市，全场拥有超过80个摊位和餐车。一次性满足吃喝玩乐购的打卡体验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主办方还邀来新加坡艺人王磊、ODD 舞蹈学院陈国长、网络歌手大颖等网红助阵演出，吸引业主及大批群众粉丝捧场，场面热闹沸腾。7月2号至3号，富丽广场举办一场 eSquare 新商升学展，吸引超过40间本地私立学府参展。现场除了有国内外大专院负责人提供升学咨询以外，还设有升学特别活动，其中包括电脑系、商业管理课程分享会、中国留学说明会以及艺术摆盘教学等，让准备升学的群众可以深入了解科系课程。7月19日，项目的滨海商业街富丽新天地迎来首家酒吧 Luna Bistro 正式开业。酒吧室内空间十分宽敞，整体搭配工业水泥风格调，富乏时尚气息。无论中餐、西餐或酒饮，选择都非常多元丰富。现场更设有乐队表演，带动现场的气氛。下班时光后，约上3-5好友，在酒吧户外吹着凉风，小酌2杯，欣赏新加坡对岸的美景，相当惬意。看完项目的新动态，让我们进入7月的新闻速览。随着新加坡政府宣布，拥有长期工作准证人士不能在当地使用外国注册车辆，加上马新边境已经开放跨境近3个月，不少大马客工返回新山居住，恢复每日往返，促使新山地区房屋租金价格大涨。大马客工的租房类型包括公寓、整间屋子或单间，尤其关卡附近的单位最为抢手，而单间户型更是供不应求。马来西亚政府推介数码马来西亚倡议，率先推出数码游牧区域枢纽和数码贸易计划2大催化剂，推动国家数码经济发展。数码游牧区域枢纽通过在全国范围内促进数码应用、数码专业流动性和旅游活动，从而推动大马成为区域优先选择的数码游牧枢纽。富丽公主湾即将在7月30日和星耀国际学校签署战略合作协议暨开放日系列活动。活动现场将设有免费体验课、校园导览、视力检测、性格评估、牙科筛检等精彩节目，
业主们可携带小朋友到商场1楼的 Stella Preschool 踊跃出席，让孩子和其他小朋友互动，尽情玩耍，入场免费哦。富力公主湾位处新马国门，通过社区联桥步行即可抵达新山关卡。待新轴地铁 RTS 开通后，从新山5级茶卡乘搭地铁，只需1站通关，6分钟车程就能抵达新加坡，畅享新马双城繁华生活。我是周楚凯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期待与您在北纬1路团聚。